那你再鉴定13把军火吧。你这13件没蓝字，我再送你13件。老板发的弹幕还有钱，还有钱，藏宝哥还有钱。梦幻西游大型蹲坑神剧，大哥秒光全区零食，老王手都点麻了。刘洋后面的资源就别接了，这个老板就当最后一个资源。所以说这个号的话，他反正也鉴定女武器，门派也大唐官府，我们鉴定140男女通用的武器，140法杖宝珠，干满他10亿。感觉有无级别了，我感觉的是特级神用，再加上他大唐本来能点专用，鉴定大戒指啊，包不在多。十亿呢？说实话，鉴定不了。10亿大戒指只能点20件，现在是一个10亿啊，鉴定完看剩几亿吧。兄弟们，最近有想快速出号的可以滴滴挑战全网最高，欢迎来对比。专用来一个，无级别来一个，特技来一个，483455。4774545483451，451绝杀，451500，451，专用，专用，专用，568，18力的超级简易高爽武器就是没用，451514459451459451451，耐敏双加64。49645147345145145453加力啊，又一把高伤，但是没有用啊，点专用就是梦想。开始了，牛了，不磨586逆天的双蓝字专用来了，可以。野兽之力49626体，专用加特技属性拉胯，451459509451432459469451428。放下屠刀48736体，无孔的放下屠刀啊，能卖点钱。451451420577力敏双加50，我靠，这把武器好极致，好漂亮啊！同样的命中，同样的伤害，500整齐的耐久，再加上双加25，451451451啊，473。不磨的距离无级别之夜不是统计出来的吗？1/87，87件出一件不磨是正常的机制。449451441420432233加磨。451474420坚固，420加耐，一车衣服等于2车武器啊，兄弟们！简易279，有牛了，牛了，谈成就，从下往上给我3蓝字，2蓝字，无级别，275极限高防加力，217加磨，215磨耐40，227加力，215加体，221232力耐，磨力，225力敏，10件装备没有蓝字，牛了，牛了。蓝字没有，速度加误报，穿刺加治疗，这仨零式还不如多鉴定几个武器，全2条，磨耐双加244没蓝字，215没蓝字，238皮敏，231加力磨，237，我靠，蓝字太少了呀！铺垫结束了，兄弟们，这3件才是最关键的，500多伤害加敏捷的原身，除了专用，物理系的梦想，特技，出特技了，出特技了，最后一个出特技了，最后一个宝珠是特技，宝珠是特技，我听出声了，那个声音是只有特技才有的声音，第一把垃圾。第二把垃圾，第三把也有点垃圾啊！我听出的声音，它不是特技。老板，有人问你号卖不卖？他赌再鉴定13件军火就要出不磨了。老板，你再鉴定13把军火吧，13件没特效，我送你13件。老板行不行？凑合整，我就觉得吧，这个几率不太正常啊！你这13件没蓝字，我再送你13件，专用算蓝字，特技算蓝字，特效算蓝字，行不行？13件140的武器。只有这前13件有效，老板说再搞10亿，但是只有前13件有效啊！这个号出过3个超级简易，4-5个3层的零式 ，OK， 明白了。下一车1.3亿鉴定140那宝珠啥的，然后剩下的8.7亿全都给你鉴定零式，好不好啊？一样的加成，他都啥部位出完了？我靠，他就差耳饰了！哎呀，我去，老板你这钱赚的也太简单了，网易都告诉你啥都能赚，啥能赚钱了，那就是鉴定耳饰。8月26、8月25连着出的啊，这是好家伙！那老板你出那么多，为啥藏宝阁没有出售记录啊？不会是37月回复吧？那么问题来了，兄弟们，给老板13件必带蓝字，如果不带蓝字，赔老板13件武器。这波淋雨爽不爽？就是觉得老板的77件特蓝字出的太少了。按照几率的话，1/13的几率，13件能触发1/13的几率，应该是很高的。来了，兄弟们，13件如果不出的话，我给老板再买13件。不出蓝字啊，必出蓝字，特技、特效、专用，特技、特效、专用。420
470, 432, 482, 483。哦，我差点记了。453, 420, 441。牛了！428, 420, 478啊，这区140的零食和120的零食一个价格，就差了那么一丢丢。为啥呀？那三速度15的它不香吗？它三伤害21的它不香吗？三封印21的它不香吗？啊，这区零食瞎摆啊，有 bug， 我卡住它的 bug， 刷完它最后那一个成就，狠狠的赚上它一笔，再来点100。老板就差这一个成就了，趁着90件军火没给我们出太多的蓝字，送给我们一个一样的加成之三治疗、三速度、三误报、三伤害。穿刺加速度，穿刺速度加误报，法术暴击，法术伤害加法术伤害结果，这个其实没出一样的加成是好的，因为它出入性不对，出了它更难受啊。双伤害一狂暴，一个11，一个15，总共爆了6点。兄弟们，这一波怎么说啊？老板果然适合鉴定灵士。来，三伤害一样的加成。兄弟们，你信命吗？老板鉴定装备全版，但鉴定灵士从不亏钱。四个一样的加成的成就已经出了仨：封印加伤害，穿刺加治疗，双速度缺一条。不伤伤害加狂暴，速度法伤结果加治疗，狂暴加伤害，治疗加法伤，不伤加法伤结果，速度法伤加穿刺，双伤害一误报。哎，你说你就说，你说说你就说，这个号是不是有那么一点点问题？伤害加穿刺，封印加固伤，物理暴击加法术伤害结果，法伤固伤再加封印，穿刺加法术伤害结果加狂暴，法伤加固伤，封印加狂暴。狂暴加法伤，伤害速度，他喵的缺一条，要不然跟刚才那个一样了啊！穿刺加误报，法报加速度，法术伤害结果加封印，速度加治疗，固伤加狂暴，双封印，双法报，操！速度加法报，这三个灵士就连上了，双封印差一点，双法报差一点，速度加法报差一点，双伤害又差一点。我靠，连续 N 个，你把底下这个伤害往上窜一窜呀！靠，你这号鉴定还真的是上头，鉴定灵士好上头，他那几个进入了那种连环双属性啊，他一直在挑逗咱们鉴定灵士，然后吧也不是不出，但是只出一半，你说他和灵士鉴定难受不难受？双伤害一误报，最后给了你一个双固伤一封印，固伤爆了9点，这个灵士我说一个价格，你看能不能被秒？1888，想1000块钱买，你可买不到爆9点固伤的，你想1000块钱买，你也买不到附加封印的，那无底洞和女儿孙白给你的封印。行了，老板，越是这样越要克制。那行吧，老板别上头啊，像我说的是，出了点东西就别上头，别再秒钱了啊。老板发的弹幕还有钱，还有钱，藏宝哥还有钱，我想挑战一下我的软肋。就鉴定军火有个这样的错觉，就是你赚钱的时候吧，你会记着，然后亏钱的时候你就不记着，所以说印象里你鉴定军火就一定是赚的，尤其是对有钱人而言，因为他银行卡变动不大，所以说吧，鉴定军火就应该给自己固定一个数量，就是比如说今天10亿没出，就只鉴定10亿，不能再鉴定了，哥，最后的1.58亿，给我个面子，别鉴定了啊！哎呀，哥呀！哥，你再秒钱也没有用了，你们区的100零式耳饰基本没了。我操！哥，你给我个痛快，永远告诉我是最后一块，我怼了6次。来了，这个 bug 我见过，本来以为随便玩玩，没想到给这个区的零式100的包场了，全秒了。你要是这么说能出成就，我也能啊。治疗加伤害拉了，速度加固伤拉了，双狂暴拉了。狂暴加法术伤害结果拉了，固伤加法术伤害结果拉了，算了，狂暴加治疗拉了，一样的，三固伤，三伤害，三法暴，伤害加误报缺一条，穿刺加法术伤害结果，治疗加法术伤害结果加穿刺，双封印治疗，这是最有欺骗性的一个三属性灵士，看起来有用，其实没有用，一个门派不可能同时顾及到封印和治疗啊，伤害误报加固伤，固伤加伤害，治疗加法术伤害，狂暴加封印，误报加法伤啊。还有什么样的搭配类似于这种不值钱的？固伤和速度，伤害加误报加狂暴，法伤加速度，速度加法伤，来速度加法伤，接着来，封印加法伤结果，法报加固伤，固伤加速度，法伤加狂暴加伤害，法伤加伤害，狂暴加固伤，这就是刚才老板我跟你说的，就是有感觉的时候就不要再继续鉴定了，这个时候你处于麻痹状态，不要在冲动的时候做决定，知不知道？赶紧还我一个一样的加成，反驳我一下，来系统反驳我一下。我知道缺一个，因为缺个灵石图鉴，治疗加法术伤害结果，固伤加治疗，治疗加速度，双封印又来了，连续固伤加治疗，固伤加治疗，固伤加速度，固伤加封印，你咋不给我来一个三固伤呢？双法术伤害结果又开始进入这种，
这波是他妈坚定过的。我本来我以为我还有很多机会，本来以为灵芝图鉴少了，没想到灵芝图鉴多了啊！最后的一点五亿啊，兄弟们，最后的一点五亿。包不在多，有容乃大。太巧了，这钱太巧妙了，正好够鉴定十个，不够鉴定十一个啊！来吧，兄弟们，一样的，一样的，一样的，成就，你出来呀，成就。穿刺加法伤结果，误伤加穿刺，双法爆法防卫。啊，还不是双法爆，一物爆一法爆，治疗速度，穿刺加治疗，伤害加穿刺，法爆加防爆，误伤加封印，法伤加速度，初始性不对，还缺一条，误伤加误爆。哎呀，刚才那波出完双误伤以后，真的不鉴定就好了，不过没有办法啊。